吃的太多了，不如我们把它炖来吃了嘛。嗯，不要请我吃饭，你叫的活我都能干。妈，我饿了，你给我煮泡海吃嘛。突然过夜神，你是不是请我吃饭的人？妈，我抓了鱼回来，你煮鱼给我吃嘛。你就找不出点了。千山万水总是情，请我吃饭行不行？